我讲一个是2015年的事情，那个年代吧，就特别实行玉石啊、手链啊，这个，小叶他也特别喜欢，然后他经常呢去商场里面就是卖玉石啊、手链的这个柜台去转，同时他也买过一些手串，有一天呢他又去了，就是他比较经常去的这么一个摊位，这个时候呢，因为他经常在这个柜台买嘛。东西都差不多，已经买差不多了，他就用余光看到旁边呢，就重新开了一个柜台，就是新的一个柜台。他说：“那索性去看一下吧。”他就到那柜台那儿，那柜台琳琅满目，因为它是新开的一个柜台。就突然他在这柜台里面看到一串那种碧绿色的一个手串，有晶莹剔透，特别赏心悦目。然后他呢就拿过来试了一下，这个。当时是6月份，很热，然后呢，商场里也很嘈杂，他就把自己戴的那个碧玺的手串摘下来了，然后他就戴上这串手串，他就问那个，卖货的这个营业员，他说这是什么材质的？营业员跟他说是这个是橄榄石的，他就戴上这个手串。当时他戴上这手串以后吧，这商场里嘈杂的声音就没有了，就特别安静。安静的，就是那种是深夜的那种感觉。然后呢，本来6月天很热嘛，商场虽然开着空调也说很热，但是他戴着这手串以后呢，他就觉得很凉爽。他很开心。他说：“这怎么有这个作用呢？是不是那种玉石有什么镇静啊、安神？”对，他就说：“挺好。”他说：“我本身呢，女孩子嘛，有的时候就比较燥。”就是脾气啊比较大，他说戴上这个以后就没有那种感觉，他这挺好，比较适合我，他就没有犹豫，他就买下来了。买下来以后，他就放在包里了，他就回家，他带着他那个碧玺，他就戴上那碧玺手串。当他摘下来以后，戴上碧玺手串的时候，他就觉得戴上碧玺以后吧，是那种温润的感觉，就很温润的感觉。他就拿这个手串回家了。回家以后，他吃完晚饭啊。他就把这个手串又换下来了，就戴上那个橄榄石的手串。对，很奇怪，就是一戴上以后吧，就很静，就整个世界很静很静。他挺好。这一天呢，他睡得很早，就9点来钟他就困了，他就躺床上睡了。躺床上睡以后吧，他慢慢呢，好像就进入那种梦境。这个时候他就觉得他们家的厨房啊，一个小窗户，厨房窗户不大。就外面吧，有一个男的，2个女的，就从那窗户就往里爬，他很害怕，但是呢他又起不来，他那厨房到他卧室啊是有一个过道，就这3个人啊就慢慢爬进来了，那种爬就有点像那个过去那个枪战那场面似的。就很艰难爬上来，而穿的衣服就是那种有点像那种战争年代那种什么，就是军装那种样子。他们进来以后呢，就靠着后背啊，就靠着他们家那过道的那个墙壁，就往这挪，是慢慢挪，往卧室挪。就是快挪到这个卧室门的时候吧，这个小叶非常害怕，他就喊，他就要动，就要喊。这时候她老公在旁边正好过来了，看她那种样子有点不对劲儿，就把她摇醒了。摇醒了呢，这个梦就结束了。结束呢，她就是想着怎么回事儿，然后她就靠着那儿又要睡着。这个睡着就刚要睡着的时候呢，这个梦又续上了，就这几个人继续往那个卧室走。她就觉得有点不对劲儿，她就意识到这是手串的事儿。她就摘，在梦里啊，她就挣扎着就摘，因为她老公把她摇醒以后吧，又去别的屋了，她就把这个手串就是愣是在那个就是梦里啊，把它摘下来了，摘了以后马上这梦就结束了，马上就结束了。她就觉得很奇怪，她说那我就试试吧，她就是睁开眼睛靠在床上，她就拿这手串试，她是闭着眼，就是她把眼睛闭上，她就试着戴着手串。这手串啊，刚一戴在手上，这梦就继续，就是接着又开始，
哎呦，他很害怕，他当时就赶紧把这手串摘了，他放在床头柜里抽屉里了。然后他这一夜呀，他又把那个碧玺的手串戴上了，又是那种温润的感觉。这一夜就没有什么再发生什么做梦这种事儿。第二天早上很早，就是商场没有开门，他就拿这手串就到商场去了。他说我一定要把这个串给推掉。等到他等了大概有1个多小时，商场开门了，他就直接到这柜台上了。柜台是一对小夫妻，就是卖这个首饰这个小夫妻。他就问，他就把这个事情讲了，这2个孩子脸就不对了，脸色就那种绿的颜色。他说这是他的姐姐和姐夫给他拿过来这串，是专门拿来这串让他卖的。然后他也没有说，不是像人家退东西的时候，就是好像是还得说呀怎么，他没有犹豫，这2个人就直接退了。后来这个小叶呢就觉得很奇怪嘛，就后来就问他那个也是做这种玉石生意的同学，就说怎么回事。他这同学给他解释说，这个东西可能是个老物件，可能是有故事的，可能是它的主人来找他来了。对，可能是地下翻的。对。好了，就这么牛，不错，这个好，感谢姐妹的分享。好的。OK， 拜拜，姐妹。好，再见。